怀孕期间把初乳挤出来备用，可以的吗？有奶的吗？一定要做吗？你跃跃欲试，可是又不懂该不该跟着做。我在这个 video 里面会帮助你找出答案。Hello， 我是莉莉。这个 video 是我直接从安姑姑网上哺乳讲座单元101的收费内容里面抽出来分享给大家看的。首先我要说最重要的东西，产前挤初乳是 OK 的，可是不要以为产前收集了初乳，产后就可以翘脚，然后让月嫂拿你产前收集到的初乳去喂 baby。产前挤初乳的用意是为了预防万一，本来只是建议在某些情况之下的妈咪产前挤初乳来准备而已的。比如说这一些状况，有糖尿病史的妈咪，包括妊娠糖尿病，发现胎儿有兔唇或者腭裂的妈咪，发现胎儿有先天性身体状况的妈咪，比如说唐氏儿或者心脏问题，那些怀着双胞胎或者多胞胎的妈咪，或者其他产后需要特殊照顾的状况。因为这一些状况，妈咪产后或许会需要跟 baby 分开，或许没有办法亲喂，就需要把奶挤出来喂。baby 或许会需要放在 NICU 的保温育婴箱里面。看到 baby 无助的样子，妈咪的情绪会受影响。在这一种情况下挤奶，妈咪会焦虑啦，会有压力啦。在压力下挤奶的妈咪可能会挤到不顺利的。在这一些特殊的状况之下，产前预早收集起来的初乳就派上用场了。如果有备用的初乳，妈咪会比较安心，挤奶的时候压力就没有那么大了。原本没有这一些状况的妈咪是可以不需要在产前挤初乳的。可是不论怎么样，即使是没有这些状况的妈咪也想要跟着做了。那现在不是要去批评这样做是对还是错，我个人是觉得产前挤初乳可以当做手挤的练习，收集到的初乳也可以当做预防万一。妈咪健康正常的话 why not？ 要是到时没有必要用到，就不需要去拿来用咯。如果妈咪和 baby 都状况良好，能亲喂就亲喂，这些收集到的初乳可以不需要用的。不要担心浪费，因为这个时候你拿来用，就减少了自己亲喂的机会，就会减少了 baby 给乳房刺激的机会，就减少了排出奶水的机会，就或许会影响你的奶量，或者连带其他问题出来。明白这个概念了吗？好，现在回答一些你可能会问关于产前挤初乳的疑问。怀孕期间有初乳的吗？有，在孕中期开始，乳房就会分泌初乳了。在安姑姑网上哺乳讲座单元101有一个初乳的 video， 里面已经详细讲解了。怀孕期间挤初乳会有流产或者早产的风险吗？一般的建议是在怀孕32到34周过后才开始。可是我的看法是，其实啦，这个就跟怀孕期间继续哺乳一样，如果孕妇的状况是整体健康正常的，没有流产或者早产的历史，怀孕期间是可以用手把初乳挤出来的。很多妈咪还在哺乳着大宝的时候就怀上了小宝，然后还继续亲喂大宝到小宝出生呢。最重要的还是妈咪自己要懂得注意自己的身体状况，不要纯粹因为我说健康正常就可以挤你就跟。要是你自己会觉得有不舒服有宫缩，就不要再挤了。怀孕期间把初乳挤出来， baby 出生过后会不会不够初乳喝？那我明白，因为你可能听说过初乳是少量分泌的母乳，所以会担心在怀孕期间挤了出来， baby 出生过后就不够喝了。放心，这个是不会的。这时候的初乳是挤不完的，因为只要胎盘还在你的子宫里面，就会一直分泌怀孕期的荷尔蒙，
身体就不会转换去产后大量产奶的荷尔蒙状况。如果产前没有挤初乳，会造成产后奶量不足吗？不会，产前挤初乳不是为了产后奶量而做的准备。产前挤了初乳不代表产后就不必担心奶量，产前没有挤初乳也不会害到自己产后没有奶，这个不是一定要做的事。产前要怎样挤初乳？用手挤，不要用挤奶器，用挤奶器是很难把初乳泵出来的，而且即使给你泵到，从喇叭流进去奶瓶里面，中途也会流失一些，倒出来收藏也会流失一些，很可惜。用手在乳晕边缘的部位往乳头推去，自己讲究力度，千万不要太用力。手指按在同一个位置滚动，不要摩擦皮肤。如果这样子按了几下也没有初乳出来，妈咪可以先用拇指按摩一下乳房。这个按摩的力度就大概好像你皮肤上贴着一条头发，你要把头发拿起来的时候用的那个力度。千万不要用力按摩，要是太大力，弄伤了里面的乳腺，发炎你就糟糕了。如果要收集初乳的话，一天要挤多少次呢？然后每次要挤多久？那妈咪可以每天手挤2次到3次，每次几分钟就好，没有规定一定要做多少次的。挤出来的初乳如何储存？妈咪可以买一些3ml 或者5ml 的针筒。如果你买不到有 stopper 在前面的针筒也不要紧，最重要你确认自己挤奶之前，优先把双手洗干净。收集了初乳的针筒是可以放进一个全新的 Ziploc Sandwich Bag 里面，收在冰箱。如果你一次挤出来的初乳装不满一个针筒是 OK 的，先把针筒收在冷藏库，不要结冰。下一次挤的时候可以用回同一个针筒，到了晚上才把装着针筒的 Sandwich Bag 放去冷冻库结冰。同一个纯奶袋里面可以放超过一个针筒，重点是你要注意卫生，就是洗干净双手，还有那个 sandwich bag 也要封好好，封紧紧。另一个储存方法就是买哈嘎的初乳收集器，如果你买这个有6个的 set 的话，就可以有一个专用的收藏盒子，可以把你的初乳整齐的收好在盒子里面。这一个比针筒好的地方就是它比较节省空间。针筒装在 sandwich bag 里面，则是有不小心按到那个塞子，就浪费初乳的风险。这个初乳收集器是设计给人重复使用的，耐冷耐热，也不会释放有害物质的医用材质。针筒虽然也是用医用的材质，可是它原定设计是一次性的使用。最大的问题是哈嘎这一套初乳收集器的价钱不便宜，这样子一盒6个差不多马币80块了。如果你选择买哈嘎的初乳收集器，需要多少盒呢？那我觉得啦，1到2盒是足够的。然后如果你需要储存更多，就另外买针筒来收集。因为哈嘎这一个是可以洗干净了重复使用，而你产后也是需要挤奶的吗？专注重复使用哈嘎的初乳收集器真的不够用，才去拿之前用针筒收集的那些来用。要是最后针筒里面收集到的初乳完全没有在产后这头几天内用到，你是可以在以后回去上班了要瓶喂的时候，把那几 ml 的初乳掺进去一瓶母乳里面，让 baby 喝下去的。因为冷冻结冰了的母乳是可以放3到6个月的。这个就是安姑姑网上哺乳讲座的内容之一。我的网上哺乳讲座都是这样子预录好的精简 video， 不是现场的 Zoom class， 可以任由你随时随地观看。
报名后可以立刻开始上课，也没有期限。产前上课了，产后要回来复习，想要确认之前听过的知识，都可以随时回来观看。如果你暂时还拿不定主意要不要报名，可以先去看看我这连续31天发布的如何在产后第1个月成功顺利母乳喂养的短片 video 系列。今天就到此为止，拜拜。